大家好，这里是森林苗户外。今天呢，给大家介绍一款秃鹰的内置水平仪的一款瞄准镜，这也是咱们国内唯一一款带内置水平仪的一款后置瞄准镜啊，就是我们手上这款1.2 5-20×50 SFL 的一个镜子啊。这款背镜呢，也是秃鹰的可以发家之作啊。做的比较早的一款，但是到目前为止也是一直比较受大家欢迎的一款背镜啊。采用拉伸锁定调节，然后复合调节钮、侧部调焦，同样呢，灯光调节钮也是在这边啊。把这盖子拧开，装一节 CL 的纽扣电池啊，前后弹盖，30管径一体管，防水防雾抗震款啊。这款呢带有这个安装夹具、说明书、擦镜布、六角扳手以及一个这个遮光筒。遮光筒如果要安装呢，把这个雾镜翻盖拔下来，然后拧上去就 OK 了啊。遮光筒作用就是起到一个遮光的作用啊，很简单。带有这个前后弹盖，质量也都是非常好的啊。我们来出去看一下成像。我们把这个镜子架起来来看一下这个清晰效果啊。我们用测距先看一下，我们是看的一个300米目标啊。大雾天气，色彩还原度十分的高啊。明亮度也是极高，很棒的一款镜子。OK， 就这款内置水平仪的高端背镜，有任何疑问呢，欢迎您在评论区下方留言或者私信我。感谢各位观众老爷观看，如果可以呢，请您帮忙点赞关注一下，感激不尽。这里是森林苗户外，我们下期再见。